你好，本视频将向你展示如何通过网上购物来赚钱。这非常简单，你只需使用我将向你展示的一款应用程序，然后通过该应用程序进行正常购物即可赚钱。目前有些商店会赠送你在店内消费金额的 1000%， 例如如果你花了100美元，你就会得到1000美元。我将向你解释它是如何工作的。正如你在网站上看到的那样，该应用程序名为 SocialGood， 你只需将该应用程序下载到手机或使用谷歌浏览器的扩展程序进行购物即可。使用我在说明中的链接，可以额外赚取700美元。请看说明中的链接，这样你我都赢了，而且这也是你帮助我的一种方式，因为我免费给你提供了这些有价值的信息。使用我的推荐链接，谢谢你这样做。然后一旦你下载了应用程序，你就可以像平常一样使用应用程序购物。应用程序中有20000多家商店供你选择，像 eBay 或 AliExpress、 Udemy 这样的商店都是最大的在线商店。那么这种赚钱模式是如何运作的呢？非常简单，一旦你通过应用程序购物，你就会收到购物金额加上 1000% 或更多或更少的奖金，这取决于你观看本视频的时间，佣金金额可能会增加或减少。你会收到应用程序加密货币的金额，也就是 SJ。 如果你想了解更多，你还可以学习我在视频描述中提供的课程，在课程中我将详细讲解如何将钱转入你的银行账户。请使用视频描述中的链接或使用我的参考代码 XB52000。 如果您有任何问题，请在评论中留言，我会尽快回复您。